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做伙来看到这日读做半，保碗半有鼻音。第三条，读半这是读鼻音，半就是1/2，像咱讲半平、半食、半工。另外，伫咧中午，咱讲半路，若是无安全，敢若一部分，咱讲半知半唔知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无半撇，嘛会当讲是无半步、无路用，一点仔路用都无。倒一句俗谚语讲一暝砖头路，天光无半步，代表足敖讲、足敖想，煞袂晓做。第二个读做半老老，会当讲是中年，嘛会当讲是拄开始变老的老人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人咧讲一暝砖头路，天光无半步，伊的个性就是爱出一支喙，敖讲恶做无半撇。食甲半老老，才赶紧改过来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半，这是鼻音；另外文音读做半，像咱讲竞赛是半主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